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包海子鱼，今天我们来玩 Secret Neighbor 秘密邻居。之前啊，我们是玩过这游戏的 beta 测试版，然后测试结束就不能玩了。那么现在啊，这个游戏正式版马上就要出来了。现在的时间是2019年10月23号，这个游戏的正式版发布时间是2019年10月24号，就是明天。没错，我今天就提前玩这个游戏了。那我为什么可以提前玩这游戏呢？是多亏了我一个朋友，非常感谢他可以帮我搞到提前玩这个游戏的资格啊！虽然说可以提前几天吧，不过也没关系。Beta 版和正式版它肯定是不一样的啊。正式版呢，肯定多多少少会修改一些游戏的玩法。这个游戏的正式版啊，它是支持中文的，但是很奇怪，这边只有英文的选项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出现 bug 了啊。但不过没有关系啊，这个中文以后肯定会有的，只不过目前好像没有添加上去吧。然后呢，这边更新了一个商店系统啊，你可以在这里买各种各样的衣服，都是用金币买的。当然啊，我今天是刚上线没有玩过，所以我的金币啊是零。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人物啊，我们先以这个 Brave 小女孩这个人物为例子啊。在测试版中，这个小女孩她当时只有一个技能，但是在正式版中她又新增加了一个技能。因为目前啊，我想给大家快速的浏览一下正式版有哪些变化啊。至于新增加的技能是什么意思呢，我也懒得看了，也懒得翻译了啊，因为以后肯定会有中文版上线的，到时候技能就慢慢的详细看一下吧。然后我还要再说一下这一个侦探小男孩啊，这个侦探小男孩的技能我们在 beta 测试版的时候有知道过，就是他刚开局啊就可以直接显示出钥匙所在位置的照片。那么这个小男孩在正式版的时候被削弱了啊，因为他这个能力实在太强了，所以把他削弱了。其他小孩的技能啊多多少少也会有一些改动，但不过目前都是英文啊，也是懒得看也懒得翻译了。看看明天正式版上线中文的话也会不会同时上线，如果有中文的话，那到时候再来详细看一下。然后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，因为现在是临近万圣节的版本吧，每一个小孩啊他都有属于自己的额外的这个皮肤啊，哦，好像很厉害的样子啊，是吧？哇塞，这个可以的，这个不错啊，哇，这衣服很帅啊，吸血鬼的风格吗？哇，好像是的，还挺好看的哎，这是女巫的样子啊，不错，哦，这感觉像小偷。可以的，不仅小孩子他有额外的衣服啊，这个邻居也有。哎呀，南瓜头，万圣节风格了是吗？哇，这衣服看上去好像不错哎。还有小丑，小丑也有额外的皮肤。哇，这套衣服看上去好像很好看的样子啊。哎，不错的啊。OK， 那既然这样子啊，我们就直接先开把游戏看看能不能匹配到人吧。因为我目前是提前玩这个游戏，我不知道其他的玩家有没有也是跟我一样提前玩这游戏的。可能没有啊，不好意思，今天可能开不了一局游戏了，因为这一边根本就搜不到有哪些玩家在玩，就是说这游戏目前根本就没有人在开始玩，全服就只有我一个人。我创建一个房间看看有没有人进来，应该不会有人进来吧。哎，但是我单人能进吗？哦，单人可以进啊。游戏里面只有我一个人的话会不会直接结束啊？好像并不会直接结束。哎，那这样子好了，我们先直接看一下地图有什么变化吧。哇，这个地图完全变了呀，万圣节风格的地图啊，完全不一样了。开门，吼吼，感觉不错的样子。哎，这一张地图的整体好像也没有什么变化，跟之前差不多的样子。哎，这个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像炸弹啊，但又像一把锁，这门是被锁住了吗？我不能变身啊，我不能变成屠夫啊，变身这个地方好像有一把锁锁住了，为什么不能变身啊？难道说只有我一个人的关系所以不能变身吗？这边门都打不开啊，这怎么打开啊？这里好像所有的门都锁掉了吗？哎，怎么回事啊？是不是因为游戏场上只有我一个人，所以才会触发这种机制啊？我好像里面都进不去了，完全进不去啊！我想到里面看看会有哪些变化的，现在都已经进不去了。这里是一个图书馆。哎，你看这边全都被封住了。好吧，目前来说的话，我们也只能看看地图的外围了。里面是看不到的，但我相信啊，这个地图里面肯定是有改过的，因为是正式版嘛，所以说这个地图不可能只有这一张的，
以后肯定会慢慢更新出更多的地图。哎呀，我觉得这个游戏可以玩很长时间了。我相信大家也非常喜欢看《秘密邻居》这游戏视频吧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的留言区一起来讨论一下，说一说你们对这游戏的看法之类的，或者说你们也可以表达一下自己多喜欢这游戏。好吧，那要不咱们今天的视频就暂时到这里吧，玩也不能玩，也只能看看了啊。明天2019年10月24号就是秘密邻居的正式发布的日期了，明天的话肯定会有很多人来玩，所以我们明天再来看看好吧。 OK， 那咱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大家别忘记帮我的视频点赞收藏订阅转发及分享。我是治愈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